人生在世，有的人贪图功名，不惜丢弃为人的准则和操守；有的人好恋酒肉与美色，不惜做出令人所不齿之事；还有的人醉心于金银利禄，不惜出卖朋友违背良心。这些人虽然看似得到了一些收获和满足，但他们却在不知不觉中消耗了自己甚至子孙的福报。人的福报影响的不是人的一时，而是人的一世。乐凡四训中曾提到，人为善，福虽未至或已远离；人为恶，祸虽未至福已远离。当人生的福报被耗尽时，曾经的那些靡靡之愿也就不复存在了。为什么权极一时贪官贿赂吗？为什么家财万贯的富豪会破产？这些人在我们普通人的眼里都是了不得的人物，在他们出世之前，外人很难想象以他们的能力和实力会有日薄西山的一天。然而善恶终有报，冥冥之中自有定数。当他们通过肮脏的手段谋取权力和利益之时，福报便被他们一点点给耗散了，所种下的恶果最终也会因果循环报应回他们的身上。生活中也有些人，他们家世风光，子孙兴旺，要钱财有钱财，要地位有地位，事业和爱情也都美满，完全就是一个人生赢家。难道这是上天的偏心，好事都让其占尽了？其实这都是因为他们拥有好的福报的结果。那福报要怎样去积累获得呢？古代的处世奇书格言列毕中的两句话给出了答案。一个人掌握这两条天机，贵气临门，子孙福报越来越深厚。一，善为至宝，一生用之不尽，心作良田，百事耕之有余。举一，善良是极其珍贵的宝贝，能让你一辈子都有用不完的福泽。将心作为农田去耕耘善良的种子，收获的福报子子孙孙都能受益。人之初，性本善，善良是人世间最大的美德。善心和善意本是人最基本的品质，但如今的人大多太过浮躁，善心被功利之心所遮掩，为了个人的一点私欲便可做出违背良心的事情。比如曾经付出过的毒奶粉事件、复旦投毒案、地沟油火锅等等，都是因为当事人心中没了善念，着了贪嗔痴的魔，才会做出如此错事。真正的善良是做好事，存好心，知行合一。若只是有善心但无善举，那只是一种伪善；若只是有表面的善举但无真实的善心，背地里偷偷做坏事，那只是一种自欺欺人的假善。只有同时做到善心善举，才是真善，才能真正感染身边的人，为整个家庭带来好福气。二，世事让三分，天空地阔，心田培一点，此种孙收。至意，无论什么事情都必让三分，心境会变得开阔，在心中培育起一颗善念的种子，自然能将善心世代相传。心善之人，为人豁达，做事从不会咄咄逼人，人的得失不在一丝一毫之间，别人想要得争一分不属于他的东西，那是消福，我们退让吃亏一分，那是积福，失去的东西总会通过别的方式获得补偿。古人常说吃亏是福，便是这个道理。一个人若总是将好处占尽，事情做绝，便容易招来他人的怨恨甚至报复，两败俱伤，得不偿失。做人做事懂得容忍和退让，给别人留下余地，才能双方共赢，相处和谐。父母是子女最好的榜样，长辈的善良与宽容能承袭给后代，子孙若都能拥有了这两个品质，自然也会少有是非。家业兴旺，越是福泽深厚之人，越懂得以上这两条天机，后代必定个个都有出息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